欢迎继续收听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《无罪谋杀》。在吴云这件事情上，他们和蔡凤琴是站在同一边的，根本不存在矛盾。那么又是谁想要杀死他们？肯定不是蔡凤琴，因为蔡凤琴跟他们一样都是被害人。蔡凤琴是被害人，郭蓉蓉琢磨丁乾的话提出异议。如果他是被害人，他为什么要认罪呢？因为他跟他女儿一样都患有前行性失忆症，从案发到我们发现他时已经过去一个多星期了，他已经忘记了案发经过，连自己是被害人还是凶手都搞不清楚。而杜志勋在审问他的时候不断提到案发经过，再加上下意识地诱导他认罪，就让他相信自己才是凶手，而且是食人狂。而这个结果，我想或许真正的真凶是预见到的。什么意思？你是说那个真正的凶手早就猜到我们会把蔡凤琴当作凶手？这正是凶手的诡计，他明明想对付的是蔡凤琴和他六个学生，却完全采取了不同的做法。丁乾拿着吴云的日记，微闭双眼，神情有些恍惚。各个凶案现场的一幕幕，每具尸体的形态以及嫌疑人的神情，就像零散打乱的碎片一样，从记忆各处汇聚在一处，重新排列组合，活灵活现地呈现在自己眼前。他深深呼吸，数着脉搏，让整个身心都处于身临其境的状态。恍惚间，他看到一个模糊的人影从远处走来，他身上带着摄人的杀意，他就是凶手。凶手站在他的面前，那个人的脸原本是空白的，慢慢的，空白的脸上浮现出五官，越来越清晰。那张脸他再熟悉不过，那是他自己的脸，脸上还带着微微冷笑。刹那间，他与凶手合二为一，他变成了凶手。他能感知到凶手的呼吸、心跳，感知到他内心深处那颗正在发芽的邪恶种子。周围景物飞速旋转，当一切都恢复了平静，他置身在另外一个场景中。他正骑着一辆破旧的电动车，慢吞吞地在公路上开，闷热的斗篷捂得他是浑身热汗，但他不能露头，狼一样的眼睛窥视身边有没有过往的行人。这条路不是主路，比较偏僻，过往行人不多，也不易被发觉。最先从他身边经过的是一辆三轮车，车上坐着一个40岁上下的男人，他没敢动，劫持男人风险比较大，他不一定能成功。他决定再等等，这种事情一定要足够谨慎，每一个步骤都不能出错，否则没有人会相信。20分钟之后，经过一辆小货车，车上有两个女人，他觉得可以试试，但是一直跟到101国道也没有下手的机会。他马上掉头往回开，他知道国道上监控摄像头多，他不打算在那个地方下手，宁肯慢一点也不能出差错，否则功亏一篑。一直跟到第7个人，天已经黑了，他终于等来机会了。这个女人要在驶出国道之前忽然停下车，走下公路，往路边树林那边走。这实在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。他偷偷看了一眼路口的监控摄像，距离不算近，能拍到自己又不清楚，可以动手。于是他下了车，快速跟在女人身后。他故意绷直身子，想象电影中丧尸走路的模样。膝不能打弯，双臂悬垂，拖着脚往前走。他心中想象着自己走路的样子，不禁暗自好笑。有人会相信吗？
他一定要让别人相信，让他们不得不信。他带着这个信念，在树林里撵上这个女人，把她按在地上，女人奋力挣扎，但没她有力气，她张开嘴，用牙齿狠狠啃咬她的脸。听着她凄厉的惨叫，他把自己想象成一条狗，一条狼，一口接着一口狠狠地撕咬她，活吞了她。这起匪夷所思的丧尸食人案就完成了。当然，这只是第一案，小试牛刀。他接下来要沉寂三个月，他要给那些胆小守旧的市民和警察们一点消化的时间。他接下来要制造一起轰动犯罪界的大案，食人狂之七人晚宴。名字够炫酷，够血腥吧，他就喜欢这样。他把每一个犯罪细节都想好了，他要营造一种残忍诡异的气氛，让那些自以为见多识广的警察和记者们目瞪口呆，到时候不由他们不相信。丧尸食人狂，变态食人魔，人肉厨师。他脑子里想象着那些警察记者们会给他起哪种名字，不管是哪种名字都好，只要他们相信有这样一个怪物存在就够了。他希望这个名字起得越恶心越好，人们越痛恨越好。他期待着曝光那天的轰动效应，当然曝光的不是他，这也不是他的名字，这个名字只属于一个人，蔡凤琴。当警察们将他绳之以法，绝对不会想到他和他有什么联系，他也不会对蔡凤琴感到任何的抱歉，这都是他罪有应得的惩罚。蔡凤琴，仅仅让你偿命远远不够，我这样大费周章就是要让你身败名裂，就像你当初所做的那样。为了维护你自己的脸面和自私，不惜毁掉一个无辜的女孩。对你的惩罚就是要撕烂你这张伪善的脸皮，扔在烂泥里，让所有人践踏唾弃，让你被警察枪毙之后，你的名声仍然带着臭气熏天，让人谈之作呕。蔡凤琴，我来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哎，你醒醒，你醒醒啊。郭蓉蓉连拉带拽的，差点把丁乾胳膊扯脱臼了。丁乾疼的一下从恍惚中清醒过来，怒喝道，你干什么？还问我干什么？你不照照镜子，看看你现在这鬼样子。郭蓉蓉瞪着眼，煞有其事地说着，闭着眼睛问你话也不答应，自个儿在那嘿嘿嘿的鬼笑，看着都瘆人，你不是被吴云的鬼魂附体了吧？丁乾已经从恍惚中完全清醒过来，我不是让吴云的鬼魂附体了，我是让凶手附体了。凶手？那个食人狂？你别吓唬人呐。郭蓉蓉刚才就让丁乾吓得不轻，听他竟说一些不着边际的话，觉得后脖领子发凉，感觉他很反常。您刚才听到的是由紫金为您演播的长篇悬疑推理小说《无罪谋杀》。想了解更多详情，听到更多精彩有声故事，请关注新浪微博、微信公众平台有声的紫金。